8月12日，张天爱工作室晒出他的一组写真大片，他身穿纯白礼服在路边奔跑，笑容甜美，宛若在逃公主，纯洁无瑕。张天爱坐在楼梯上，超大的裙摆散落一旁，画面唯美动人。张天爱一双灵动大眼，电力十足。他穿着参加北京国际电影节的礼裙，在路边吃薯条，十分俏皮可爱。张天爱咬着薯条坐在路边，一头波浪秀发，温柔可人。他一边咬着薯条，一边嘟起嘴巴，超可爱。张天爱正在喝饮料，美女做什么都看着很养眼。他双手托脸坐在路边，仿佛下凡的仙女。张天爱嘴巴微嘟，好像在生闷气，十分软萌可爱。张天爱身材性感，状态超好。当天，张天爱现身北京国际电影节开幕式红毯，她身穿白色深 V 亮片裙，十分耀眼，眉毛更是惊艳全场众人。张天爱一头大波浪秀发，十分妩媚动人。张天爱拎起裙摆，身姿挺拔，气质格外优雅。她走上红色楼梯，蛮腰纤细，背影超美。张天爱回眸看向镜头，笑容甜美迷人，魅力十足。感谢收看。